小手手卡在那边卡多久了？妈咪解救他了。这里，嗨，看什么？这里呀，嗨，宝贝，这里呀。不鸟我，很认真的在玩它的。原来是在物色东西啊！看他又偷看妈妈，看这里，看这里，来我看一下。哎呀，玩具掉下去了！你看，你这个凶手把玩具乱丢一。啊，这里。